台南应用科技大学伫教育部署长、两方企业董事长以及永康区长等贵宾的见证，为该校乐龄大学教育空间落成重面热热。面对超高龄社会，该校超前部署成立乐龄大学已经14档，除了有丰富的师资课程等软实力，室内设计系师生更进一步配合学校，规划2间专属的联谊教室，有舒适的空间，会当一面临冠军等级的嘉宾，一面耍游戏放松。这款大心的服务，和长辈讲下课拢无想要回去，真正是5星级的享受。什么设施我都很满意因为我家没有这么舒服我们中午下课的时候可以到这边来用餐、喝咖啡所以学校对我们以我们以老为尊。感谢学校为我们设计这么好的教室，真的5星级，比5星级还好。还有咖啡可以喝。台南应用科技大学配合教育部推动乐龄大学，投入很多的资源，希望说这是一个开始。然后我们也希望有更多的机会，对于台南地区或者整个台湾地区的对高龄的人口做更多的服务。除了休闲放松的联谊空间，来到长辈专属的运动教室，更有专业的教练来训练大家，都是结合 AI 器材，和长辈伫使用当中刺激脑力活化加反应力，达到预防失智失灵的效果。活动筋骨能促进我们的血液循环，让末梢神经还是增加记忆力，增加活动力。科技的应用其实不是刚刚让长者带着时代那样，它其实在它对于身心的那个认知其实有很大的帮助。那这样可以防止我们现在所谓的失智或是老化。那这个东西其实对国家很重要。我们常常讲说后面最好不要去吃药用到健保，其实很重要就在前面这边。可以我们提供这样的一个好的一个场所跟好的一个相关的这些设备跟方式。那我觉得学校特别是大学就可以这方面资源是比较丰富的。那我们非常感谢了台湾应用科大愿意在这方面投入这样的资源，然后来嘉惠我们。就像校长所讲的，这款设备启用只是一个开始，希望透过学校的抛砖引玉，带动台南市成为健康乐活、高龄友善的示范城市。台南新闻阮籍采访报道。